重磅介绍，超过1500部经典好戏已经在 YouTube 粤语长篇频道上架啦，仲快啲入嚟睇！记住揿埋右手边个钟仔，咁我哋一有新片就会马上通知你噶啦。有咩新嘢冇啊？哎呀，好心咯，唔好咁花心啦。阿小宝唔知几挂住你啊。阿翠玉喺唔喺度啊？吓，系等我叫佢出嚟啊。阿翠玉，小宝啊，阿梅丽芳快啲出嚟。全靠一支就摇钱树，大戏就我老娘，京师花最红，谁人就不敬仰，颠倒黄仙就和贵界，相传才貌艳似高张，迎客就两三年，赚得黄金就过万两，老娘就算心足，任他择配就选才郎，而凤星与刘国人是乖女的对象，且看谁人就有福气，共乖女定凤凰，定凤凰。
够啦，叶公子、刘公子、醉红妹、醉红妹。我先說狗仔狗，我裝人，裝人嘅點得啊？人裝手唔得，唔算算啦，算啦，算你贏啦，你講先啦。我講先啦，嗱嚇，小姐你又甜啊！我哋最紅那姑，若然你肯下嫁我劉國人，今世唔幸封侯。我哋最紅那姑，若果你共我成雙成對，我一百歲命，寧願短十年長天光。服侍老阿婆，样样体贴入马尾，妥当噶。哎呀呀，最红阿姑，我手本针查破线，勾痕特不通，从跌被由朝到晚是啲缝。我哋妻房，仲有我捱得打，捱得鬧，今嘅丈夫合乎你嘅理想㗎啦。情郎唔算咁啊，
样点算热情？唔及得我恩那勤。青甲黄罗正式系似啲白唇红，地似赌狼东瓜。笑啦笑啦吓！一咧样啊，惨得过人哋身子啊壮啊！咪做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咪先。能我只眼力啊能举啊顶，可以比啊美吗？初霸啊王，你系项羽啊，我系张啊亮，任你力嘅笔山啊系困你在窝。明火起三千丈。哎呀，你哋两个唔好讲笑讲成真啦，算俾面我阿醉红呢一趟咧。好，阿余凤声，你顾住心口中啊，而家我唔打你咧，无非就俾面我醉红姑娘嘅啫。咩话？打我？我怕你就不是英雄，我嘅心口相当啦。你想点？咁快就唔听话噶啦，系嘛？咁就算得系有情郎咩？醉红姑啊，唔好嬲，唔好嬲，请翻开，请翻开嚟。嬲嚟做咩啊？无谓啫，系咪？喂，咧嗱，咁啊够唔好啦！冇个累我激嬲到啊，醉红姑，何以你啲少讲咧？醉红。你估我哋真系打？唔系嘅，我哋讲笑嘅咋。系啊，我哋三个系情长知己，讲下笑啫，有何妨咧？有咩相干？哦，原来你两个加埋嚟都戏弄人哋嘅，真系俾你吓到我啊，魂飞魄荡啊！哦，咁算对唔住啦，我哋快将来意就讲白一场啦。乜啦？因为咧，你头先讲咗啦，而家轮到我讲啦啩？嘿，我仲有噶嘛，长戏啦。呢啲應該佢講先，又唔怕你跟，又唔怕你跟。咁我講啦噃，醉紅妹，一朵傾過明嘅花，惹得多情分呢蝶，為花憔悴，為花阿母，一雙粉蝶。好青牙艳，未忍到如酸风，归水我两有情千万丈，未忍横刀断啊爱，更未忍美人因辜负我两意恋彷徨。日到天香，问妹你是呀错是情，望妹你叹怀伤香。若果你愿为闹是苦，我甘愿冤枉退让，你若然嫁鸳鸯红啊妆，问芳心愿配谁人？系啦，你坦白讲，唔怕讲，都望你即刻讲啦。哦，我讲啊？系你讲啦，系你应应份要讲。我难愿嫁夫君，免影白宫你被讲。
你哋两个好心咯。我目的只在定凤凰，每若有心成泥矿咧。点啊？嗱，咁就求你掹下三袖，就即系表示边个有空。系啦系啦。哦，咁你哋两个唔好望啦噃。哦，系唔望。莫令痴心人幻想，你将我哋离弃咯。系，莫非你心底嘅另有情郎啩？难为呢个傻人，仲成日为佢嚟混大乐。原来两家都冇，不如立刻返家堂。米子，若论我嘅婚姻咧，寄意在你哋两人嘅身上。不想任何人失意，自有援兵计一场，不若先定下那约条，等候金科名提金榜嚟。谁个无头能独占？我愿嫁妆，从金府独在云窗，细取状元，而为卿卿寄望。我晚晚读书就读到大天光，几大都要中状元，唔系就连个老婆都冇希望。哎，即刻翻去咪书先。我都走啦，翠红妹。啊，余公子啊，不如你坐一阵先扯咧。我翻去俾你心机读书啊嘛，我扯啦。住你啊嘛！咁阿余公子咧？哦，佢切好少理咯。我自己会理自己喎。咁你又话扯？你又话扯？哦，系，大家一齐扯啊！大家一齐扯。我哋扯啊！一齐扯。慢慢行啦吓。啊，系咁啊。一对痴情蝶。
声后冇粮多不打正，我呢个如家四太旧的子醒明，莫成因高中状元你对哥哥要尊尊敬啊敬啊，实在阿哥的才学只及我八成，恨我是女儿未许金莲落又是白服沙塵，你梗係身痕都未定咯。行天，我唔敢啦，四姐，起身咧。哦。禀告夫人，咩事？少爷高中状元，竟已翻到大门口啦。系。哎呀，好咯！故事秋围，恕我未能神分定性啊！唔使咁好礼啦，开讲话家无常礼啊嘛。今日你状元高中，全赖祖先有灵咋。若果唔系四姐你教育我成才，又边处有此荣华光景呢？咁又系啊，阿哥你真系一啲都冇讲错啦。如果冇系四姐管教嘅，你又点会硬塔提名啫？藤条，哎呀，我唔敢啦，四姐。明月，你虽是刁蛮成性，可我是天赋聪明，更有绝世才华，如花倩影。哎呀，你仲赞佢？我憎佢时常亦爱卿，有双兄妹情，女子无才便是德家，你赞多佢仲啊忘形。四姐，佢正乖机警胜于卿，为人言独欠幽静，佢替卿时常伴慈惠，夜为亲待分呢忧，痴责嘅非卿，以后无为无名。哦，四姐提护服官丁，保命从来是尊。明远，四姐良言金石，他日在夫家亦可教子扬名，探花是我好同窗，
前前合妹妹思罗红灯。哎呀，哥冇解嘅你。婚姻撩动我的心境，如家人惊叹微博，系咧，阿星你亦应早系赤诚啦。啊，四姐，孩儿初入幻途，未应过早，言分平啊，恐怕温柔向住，误却我好前程咁。仔嘅婚姻就慢慢自决定啦，你先行去叩拜，多谢你父母在天之灵啊！红妹，呢次我不负你嘅期望，我金榜题名成贵显啦！我最红亦有识人嘅慧眼，知心友中得探花遇状元啊！咦，我睇你面带忧疑，到底有何事件呢？冇冇冇，我想起国人同我哋三个成为知己，今日我得意，我有多少？系啊，国人心酸啫。哦，原来系咁，我仲估话你中咗状元，就嫌我出身未贱。哦，咁冇冇冇，我绝对唔会添。不过，不过咩啊？情意乱，心似碌炉，千百转。大好鸳鸯两千年，一段冤盟令人变啊！若论成为风友，又何能见谅此起高高你呢一片啊，你呢一片不独话扬威金銮殿，花灰也独占得丁良缘，我输咗个状元，即仲断埋红线。你正式行运，行到落脚自知。咦？做乜你两位咁嘅神情？喇嘛，呼喊。
逢星里边，你心善呢？睇呢对咁靓啊嘅身头，我觉得系非常合尺啊！你怪错有情郎，你莫含啊受抱恨，我何尝是自也变情痴，交浅味烟心，堪叹我身呢世妻呀。丧相衬，遗下孤零依，树母抚养我声人啊，一即春啊春先有，我才得看远邻。亦孝道能存，他欲为我吹画眼门美眷，我若果信亲心啊，我便为薄嘅幸，若为情啊爱，犯了家法心意，唉，户外何必火空流，心底彷徨为孝廉吗？要你啦，乜我叫做柳计师爷咩？我唔应。请问探花郎，你有何高见？本来为人要为到底嘅，送佛要送上西呀天。道如撮合你哋嘅良缘，可惜我破碎嘅情心又老筋咧乱咯，我有朋要宁静，因为我太过心麻酸，今晚要摄高个枕头同你谂都话掂啦，我定义。共舞若能成比翼，行轻长而可成全。让老婆要挨儿戏，人哋夫妻烟韧，我就眼刀烟。红妹，啊，我以泪有毛都未敢流，后会有期，我回家。
钱。啊，咪子，阿冯胜哥啊！佢赠我金团扇，可惜无诗又无画，我欲劳动下状元啫，得唔得啊？哦，二姐，一面太儿诗呀句，一面画马。清霸啦！呢首词系我舍妹嘅。哦，你令妹噶？佢拎嚟俾我同佢改嘅啫嘛。哦，我觉得佢满纸涂鸦啫。请教，请教，请教。啊，令妹真好文才，看来不在你状元之下喎。佢唔止好才华，吓，而且聪明绝世啊！貌美如花添，系，以为咁咩？我就出让咗个老婆啦，咁唔该你啊，同我撮成你令妹都好啩，好到极添，拜见舅兄啦，咁咪住，吓，佢好刁蛮噶噃，刁蛮，恐怕难共你而失而家噃，咁啊，哦，我睇你即系唔肯应承啦，咁系嘛，喂。咁你唔好指意我同你諗計仔嚟撮合阿醉紅嗰段婚嫁喎、啊。咁又唔好。咁你唔好指意啦。我應承你啦。不過你我咩啊？先請謝梅茶咯。你啲仲求緊我嘅，你請我至啱。你請我至啱。你請至啱。你請至啱。咁啦咁啦，哎呀咁啦，出錢嗰陣就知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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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套，不谈婚嫁，原来花街柳巷拢琵琶，四姐面前居然歌卖话。话咩嘢？呢句说话又点解噶？你又故意嚟激我啦？你立乜嘢嘅心啊？坏呀！哥是状元身份噃，点到你将佢名誉来晒呀？快啲同我攞条柴呀！你咪成日追我难为，阿哥真系非常胆大噶，同我婢女山盟和海誓，仲想如水两和谐，有把金钱先证明。佢寫住醉紅妹妹咬，我聽見人哋講呢一個花醉紅就係天香樓嘅名妓嚟嘅，你放阿哥咪俾佢迷住咗咩？逢星戀忌費安排，施禮全家得起用破壞。元圣语受人柴分子唐词，又怕将佢嘅自尊心来破坏呀。
刺猬望下那意，我迟来的时候冇迟，我心喜欢天，你能尽孝心，难得你肯阿为会检点，死者教我道义。慈亲心挂念，我就系心挂念，心挂念，挂念娇儿尚未下分卷香灯计后记心田，但系淑女难求，我心配乱，你有冇相识嘅名门闺秀啊？快啲对我一拿。冇冇冇，婚姻嘅事应该父母主持，我未敢荒唐挑选。我讲得唔啱系嘛？点解忽然间你愁容满面呢？是你啱，你冇讲错。不过我忽然间想起寻晚，对来对去都对唔到一对对联啫嘛。对对啊嘛，系。咁四对通佢咧，我呢只对尾咧就系迎新送旧，火坑何处有蒸莲啦。慈母出言来相劝，最惨一句火坑何处有青莲，只摘我野草闲花徒眷恋，念到心严家教，我灵魂已飞上半天。阿星乖仔，四姐，曹子建七步成诗，你身是状元，点解想一对对联都想掂啊？我想到了四姐。尽孝传宗，平地也能生玉树，咁啱唔啱咧，四姐？好一句尽孝传宗，平地也能生玉啊树，来对我迎新送旧。火坑何处有青莲，怪不得话撞啊原来真系对答如流，何引令佢情长好怨，一念到家声前情今受，何引邪花入眉扎，误了好青年。唉，我都要咬实牙根马娇艳，又要顾全你的颜面。
四姐，我觉得头晕身热，心中沉闷，有些不大志。四姐，你书乖孩儿，叩别回房住。咪唔精神呢？咁去唞下啦，阿寿啊。快啲扶阿少爷入去书房休息，孩儿告退。少年人难堪刺激，我都要为佢言意亲默先啊！梗系明珠拎咗我把扇啦！阿秀，叫二姑嚟，我嚟啦！火烧心，火烧心，太过顽皮到我扇面，向娘亲告。嘴里黑人嘞，真乖乖，令人可恨啊！分明有意拆冤盟啊，是可忍，是孰不可忍？还来搞掂我怒火如焚，你恃住有良生，虾我呢个无辜孤儿，我系要打过你来泄愤。四姐，阿明月，你阿哥唔舒服嘅咩？点解你要嚟嘈住佢啫？你真系胆大得很啊！你阿星，你见点啊？吓，好好多啦，四姐。我亲自请到阿陈大国手嚟同你诊脉，实情你一有病，我就好担心噶啦。陈大夫，请你同佢睇下脉先啦。请请去。夫人啊，点啊？状元公呢个病冇咩事干嘅啫，佢肝火上升嘅啫。我开张方，执剂茶佢食就冇事。系咁啊，真系劳烦晒你啦吓，春桃吓，事后啊，大夫出去开方啊。啊，请请请。明月，唉，虽知我对于你阿哥，正系绵肝垂湿，养育佢十多年。我都未曾见过佢咁嬲嘅，你而家激嬲咗你阿哥，你仲唔认错叩头，斟翻杯茶俾阿哥饮啦，去啦。我阿星，唉，实情啊，四姐爱你，仲爱过我自己亲生啊。阿哥，我唔敢。哎呀，叫我何以？
为人啊。我跪在娘前，请恕我出尔不慎啊。乖仔，你未有出言不慎，哎呀，你快些起身，你咬之未扬，应该唞下精神。明月，咩啊，四姐？你在房内服侍哥哥，要小心谨慎。哦，我要执茶煲药，亲力亲为至得放心。若果阿哥有不快嘅心情，哼，你一定满身疼。小龙啊，我知啦。阿星，你不如埋床唞下，上些薄面俾呢个老年人。剛才打我是打得很啱的，我知道错了，你不要嬲我啦。明月，我打你是不啱的，不过我火气嘅啫，你不会怪阿哥嘛？我不会怪你，我都是抵打的啦。你不精神，我仲嚟激你，我又激到阿四姐咁嬲，我对你又不尊敬，对阿四姐又不孝，我都是抵打的啦。你不要难过，四姐对我哋咁好，我哋以后更加要孝心啲先啱啊！我知啦，我以后一定听你同阿四姐话嘅，我仲要想办法同你搞掂翻呢头亲事添噃。好吧，好难搞得掂啦。哥啊，唔啱咁啊嗱。从天能庇佑，从弹旧调周瑶琴，彩凤若兰配文鸾，此生定为相思夜困。我想到计谋，你唔使相思困。大可以金屋藏娇同埋住，仍系我妹就骗你娘亲啊，系吧？你不愧系扭计私赢，你嘅良谋的确系坑。你马上通知阿醉红妹，你出住钱就同佢续身啦。唉，你使乜嘢心急得咁凄凉啊？阿四姐方才识穿，将我罪问啦。咪住啦，我件事又点样啊？慢慢至进行啦。我唔肯嘛，晚下你过桥抽板揾我笨啊！我应承过就算噶啦。口讲我孔无凭啊，咪原则点至啱啊？签字我就肯啦。好，我写定翻嚟交过你啦。我系都要见字至喜行。周身怨气，吓咗你个闷人啦！
揾邊個啊？花醉紅喺邊間？花醉紅啊，呢嗰間房就係佢噶啦。哦，公子，你揾佢咩咧？本公子要揾佢傾偈。哎呀，公子真係對唔住啦，花醉紅就唔接客啦，我揾個過去好嘛？混帳咧你，本公子嚟到邊個敢話唔接？哎呀，真係唔得咧，對唔住咧，走開。几靓噶噃，何处狂风浪蝶，你冲锋万方。我有意飞入广寒宫，将嫦娥来探望咋。我命花藤有主，你出与都莫轻狂。谁人独占了花？夜定难言亮噃，阿妈命人来复客嘛，佢杀王家荒唐。喂，你哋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个老豆系做丞相噶噃，拉翻出去。哈，你恃住你阿爹系相爷，你就可以横行无忌噶啦咩？你擅闯入兰桂，可知道罪状啊？你咩身份啊？你不过系一个歌姬嚟啫。本少爷有钱就可以入射穿房啦，喂！你须知道我花醉红向来都系威武不能屈，有丈夫嘅志向啊！真系睇唔出你咁沙尘白霍噃。本少爷一定要抢你翻去做偏房。呸！我又是你的仇人，又是你的媒人，可能是你未来的二姑娘。我的二姑娘嗱，是不是？原来你是阿仙哥的妹来的。是啊。那你做什么要扮男装啫？行埋嚟倾下偈嘅咧。哦。仲有计划嘅，等我讲埋俾你听啦。
入见里面有个汉子入佢庄楼，佢哋床上共谈情，哇，冤气到冇人有。我哋三人成知己，知道佢系贞节嘅女流，你是否发神经，咪立乱咁开口噃？我可以当天发誓，讲亲大话就雷公劈我头。喂，阿威，喂，系啦，我都知道你听到就晕，扶你埋床透一透。冇嘢冇嘢，等我话俾四姐知。唔好啊，唔得吓亲四姐，我冇事过啦。冇事，一阵间冇事，翻出去啦你。二小姐，小姐何必要避嫌疑？我是凌兴的好朋友，我们世事同玩，大黎同窗，二事同了，跟科探花郎，我得中。我叫做国人，身姓刘啊。刘公子有礼啊！有礼有礼。小姐你落眼沉鱼，而且又才高八斗，俾人仰慕之至。过奖啫。小姐真系羞花闭月，世上都确难求。不愧才貌相全咯，我已经拜托凌兴撮合良缘，求与小姐成佳偶。哎呀 ，boy。散云七撇啊！哎呀，快啲掟转头啊！直忧劳啫，睇你担心到受满面啦。父母爱子之心，无微不至啊嘛。明月，你未了解我心田嘅。四姐啊，嗯，歌姬都未必话冇好人嘅，不如你有阿哥娶佢吧啦。多嘴啦，我万不能令门风有剑嘅。四姐啊，嗯，咁你又打算同阿哥娶个咩人啫？若非名门闺秀，起码都要小家碧玉。最紧要咧，就要才貌相全啦。咁就真系难啦，除非跌个天仙落嚟，就合阿四姐选啦。明月，你唔知噶啦。做我的新抱不是容易的，因为上有尊严的慈母，下有你这个刁蛮的小姑，而且个丈夫又是新贵状元。四姐啊，明天就是初一了，不巧我跟你去观音庙求支签，
望个晴天方便啊嗱。都好，我而家都谂到冇办法啦，唯有望菩萨保佑，天赐良缘起啦。请阿夫人签多少香油啊？好啊好啊，春桃吓，签五两银香油。哦，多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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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香油五两，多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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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明月去咗边处啊？吓，明月翻去啦，明月啊，睇乜嘢啊你？四姐啊，吓。嗰首詩寫得幾好嘅，唔錯啊！嗰個作者叫做小鳳，唔知係咩人嚟呢？呢首詩嘅詞句又好，嗰啲字又清秀，相信呢個小鳳咧嚇，梗係世代書香名門閨秀啊頂㗎啦！咁啊，四姐你都幾夠眼光噃，係有翻上下㗎，你唔信你問下苗竹知啦。又好，苗竹公啊，有咩事啊，小姐？苗竹公。我想问声你，写呢首诗嗰个女人系咩人嚟噶？你知唔知佢嘅身世呢？哦，写呢首诗嗰位小姐就喺里边食紧斋，佢嘅身世我唔多清楚喎。你唔清楚啊？咁唔该你入去话俾佢听，你话太夫人请佢出嚟。哦哦哦。明月，我冇命令你就请人。乜嚟立亂害口啊！袁太夫人長生福壽，恕小女子禮儀。请问小姐你尊姓贵名，府上何方，恕贵老身来呀教。太夫人，小女子姓林名萧凤，寒舍就在百花洲。名门，请你将家中情形向我亲娘直报啊！王品上，回首。
尽啊解我烦忧，多得神灵来庇佑，你有冇食人呢家茶礼呀、啊、连马相杀未听连头，我想你下嫁我小儿，独识我知谈好我老，我爱你才华绝世，我爱你举动温柔，小姐绝色世上难靠，我敢苦我放安浪，我敢配问他爱否，望你张张皱皱，比你全家我难合正天，所求你样样都合我心头，小姐你快应承，莫再阻言，是系啦，就咁啦，林小姐。寒地遭遗弃，我唔会嘅，你放心啦，我保证你到老白头。我又怕难得老人心，切，你方阿妈会赶你走。等家唔使放啦！哎呀，我又怕口话无凭据噃。咁我可以即刻签字保证，但求你共我个乖仔共赴何走？人成日都为情痴，我情惨怆为这儿，佢唔应该欺骗你，仲立乱咁去分歧。天香盟全啊富儿，今日呢个状元累到相思欲死。我又上来上去都是想做这个美人儿，有无缘分都未曾知，咪指意我做媒人，我冇心情来啊理事。喂喂，相思付出都冇药医，若果你全唔理我，论理就差啲。我一样破碎情深，冇你咁好戏。阿余小姐，我刘国人有幸相会你天仙，今翻得第二次啦。乜原来呢位就是刘探花咩？啊，不敢不敢，呢位一定是太夫人啦。请恕我未曾登堂拜后，有失礼仪。哎呀，老身唔敢当。阿星啊，点解刘探花嚟到都唔通知声我啊？哦，我唔想阿冯星兄惊动太夫人啫。其实我寻晚就在贵府居住噶啦。四姐啊，啊！阿刘探花求我为媒撮合，
同阿明月共结连理枝喎，系咩？乜你好喜欢我哋阿明月啊？系啊系系系。咁就求之不得啦。不过咁噃。点啊，太夫人？首先要应承我两条条件，然之后至谈婚事噃。咧就要我哋阿星成亲先。第二，我要招郎入舍嘅。因为我难舍身前爱女啊！冯先生，咁唔该你快脆啲揾翻个老婆啦，唔好阻住我共你令妹结佳期啦。我除却巫山不是云，我都冇心言婚催啦。我而家同你拣到一个。才貌相全的小家碧玉，与你共效如飞呀！咁你快啲应承太夫人啦！喂，你都要念下当初大家义气博义气噶嘛？系罗阿星，待我择得良辰吉日，你两个一起共结佳期。最红吓，不你识嘅家嫂嘅咩？最红哦，咁我又明白啦。可恨你兄妹两人。千同来骗我，佢原来系清，系清贫女子，点能共乖仔你定呢呀咯？我要解除婚姻，小姐，大好良缘难错。洗未卷入船窝，吃鬼公慈母啊，怜免令我伤思。苦楚，望家姑怜悯我，自问天天清，若变出污泥不马烟，只害一丝。如水两鞋和
是割着我手火，令我震体硬硬，总觉心中难过。四姐娶妻但求淑女，出身微贱，不知计较珠帮，火坑居然有青年，玉树应生情爱过。懒公群如来是贱，任从你做新郎哥，起身啊！